我要对他说一声，谢谢你陪我们度过了这么多的 Roblox 时光，谢谢你，因为有你，我得到了成长。从一开始的猫咪，不是从一开始的这个 noob 变成了一个彩头 noob， 然后之后再变成这只可爱的猫咪。我们 Roblox 虽然已经回归 Roblox 了，但是呢，我可能不会常拍，所以希望你可以一起回来我们 Roblox 可爱猫咪。我们的 Roblox 时光可能不会再遇见了，我们可能不能再重启 Roblox 时光了，所以，如果有检举这一只猫咪的人的话，请站出来。谢谢你度过了这么多的 Roblox 时光，我会想念，就是你每天都在 Roblox 的你，谢谢你陪我们度过了这么多时光。